今天的 Big Science Make a Difference 这样的一个活动当中，我要鼓励所有的年轻朋友们啊，大家都要啊对科学要有兴趣。我曾经接见过很多国家的科学家也好，国会议员也好，甚至啊访宾元首、副元首也好，他们对台湾都觉得 very amazing 哈、哦。台湾是一个以科技经济为主导的一个国家，我们台湾啊。现在我们气象署署长在这里，所有的天然灾害都有，对不对？台风、洪水、土石流、地震 ，you name it， 都有。但是台湾很少有天然资源，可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天然资源。这个天然资源在哪里呢？在你们每一个人的身上，就是你们的头脑。因为台湾每一个人都是用我们的头脑有很好的巧思，所以我们有很好的知识经济的发展，所以。各位就是我们台湾最重要的资源，这个资源要好好的开发，要好好的开发呢，就是要来参加 Peace Science 那个活动。